船了，来船了，还没到了，快掉了。下一个又来。风能啊！哇，太冷！广州遭遇乌云压境，狂风暴雨骤然来袭，多条预警齐鸣，全城进入临战状态。2026年3月29日，全国多省迎来强对流天气，广州也不例外。下午13点30分起，广州天空被铅灰色浓云快速吞噬，云层低至100米，云层厚度可达10多公里，白昼瞬间如黄昏。气压骤降，城区湿度飙升，闷热压抑感极强。下午15时起，广州迎来今年最强对流，风雨冰雹齐发，普遍8到10级短时雷雨大风，中心城区阵风达10级。15时至16时，1小时降雨量达54.8毫米，属于短时强暴雨级别。越秀、天河、荔湾、海珠、花都等地出现直径1至3厘米冰雹，花都局地达5厘米，持续约10分钟，杂技车辆、建筑声响密集。气温由28摄氏度骤降至21摄氏度，体感由闷热转为湿冷。本轮天气受南至曹东移加弱冷空气南下加偏南暖湿气流剧烈交汇，形成强对流云团。低层暖湿气流输送充沛水汽，高空槽提供强抬升动力，触发短时强降水、雷雨大风、局地冰雹。我是追踪自然灾害，不管您身在全国何方，遇到极端天气和地质灾害，都可第一时间投稿给我。把那门拉下来，把那门拉下来。把门拉下来啊！哇，好犀利，好犀利啊！橫風橫雨啊！哦，執笠啦，執笠啦，完蛋啦！哎呀，完蛋啦！生意怎麼做？生意怎麼做？哦，看看我們的門子，哇，好危險，這都不能有人過去。哇，他那個開電動車的好慘在那裡面。哦，加油！我們的要不要也要搖一下？快點，快點，快點，搖！哦。我的天哪！哇，吓死人了！哦，台风这太猛了！龍捲風啊！哇，有冇咁勁啊？哇，咁閪勁嘅，好多人中央啊！來深圳找了2個月的廠，才上了幾天班，一場大風把廠房的房頂吹飛了。大风吹，刮走了仓库的顶，然后仓库全部泡水了，一侧损失超1000万。天哪！天哪！台风！我靠！哇！天哪！我的天哪！哇！冇啦，乜都冇啦，呢次啊，哦，乜都冇，冇啦，乜都冇了。深圳今天大暴雨啊，说来就来啊，天气预报还是很准的。这里是罗湖，哦，这个雨很大。这就是广州哦，哎呀，全是水啊！哇，死了，这都能走啊！哇，开船了哦！哇，开船了！好久没开过船了。
广东佛山遭遇12级大风，当地网友称遭遇龙卷风、狂风暴雨，宛如世界末日。2026年3月29日，广东佛山受强对流云团影响，当地出现强降雨以及雷暴大风和冰雹。佛山南海区大利镇利雄社区14时40分前后出现极大风34米每秒，12级。有网友发布视频称出现龙卷风，后经当地省市气象专家综合研判，南海区大利镇下午出现的大风天气属于短时雷雨大风，没有监测到龙卷风发生。另外，简要概述一下广东今天全省的情况。据广东省气象台消息，当天中午前后，原位于广西的强对流云团移入广东，并逐渐东移加强，受其影响，茂名、云浮、肇庆、清远、佛山、广州等市先后出现中到大雨、局部暴雨，并伴有8至10级局地12级短时雷雨大风和冰雹。据气象水文监测，3月29日8时到19时，广东省有81个镇街录得超过50毫米的暴雨，有171个镇街录得25毫米至50毫米的大雨。各市雨量最大的镇街有佛山禅城区祖庙街道 96.3 毫米，广州荔湾区华林街道 91.1 毫米，肇庆高要区金利镇 88.4 毫米，云浮云安区都阳镇76毫米。另外，广东省有2个气象站录得超过 32.7 米每秒的12级大风，有6个气象站录得 24.5 米每秒至 28.5 米每秒的10级风，有23个气象站录得 20.8 米每秒至 24.5 米每秒的9级风，有68个气象站录得 17.2 米每秒至 20.8 米每秒的8级风。我是追踪自然灾害，近期极端天气较多，各位出门一定要看天气。如您遇到各类自然灾害，都可以第一时间投稿给我，别忘记点关注。